楚楚洗清了逆党遗后的罪名，剑南道两万忠魂得证清白，恶贯满盈的青鸾也已经伏法。薛汝城，接下来就是你我一战。我有一个办法，王爷，咱们成亲吧。什么？王爷，是你说要娶我为妻的，不会这么快就不认账了吧？不是，我想娶你为妻的心天地可见，只是这个时候你怎么突然提起这个？我想过了，只要咱们成亲，你在这冥思苦想的事情就都解决了。你是皇上的亲戚，是郡王，又是朝廷里这么大的官，你要是成亲，什么皇亲国戚、高官权贵的不都得来给你贺喜吗？到时候整个三法司热热闹闹的，逆党们来了就能神不知鬼不觉的把他们给抓住了。楚楚，你想帮我，我明白，我确实也想尽快找到良策，剿清潜入长安的逆党，但是我不能用我们的亲事来做饵。为什么？与你拜堂成亲，结为连理，是你我共度余生的开始，于我而言是件无比珍贵的事。此前诸多时光本该与你花前月下，可我先是对你起意，又一而再再而三地将你搅进那些危险的案子里，害你一次次陷入险境，受尽了委屈。我知道你没有怨我，但是这是你的善良宽容，不是理所当然。事到如今我都是欠了你的，若是连成婚那天也是如此，那就太委屈你了。王爷，你这么说意思就是我的这个想法是行得通的了？行得通就太好了。楚楚，王爷，只要娶我的人是你，怎么成亲我都愿意。我从来没觉得自己受过什么委屈，如果只是和你成亲就能帮到你，那让我每天嫁你一次我也愿意。而且在我们成亲的时候，如果能把那些逆党一网打尽，是再好不过的事了。你想啊，你是大唐的刑狱官，我是大唐的仵作，咱们成亲的时候如果能把逆党捉拿归案，那可是一个大大的好兆头，预示着咱们成亲之后能够逢案必破，百战百胜。可是王爷，你这样为难我不忍，所以我愿意。你要用自己的婚事来诱薛汝城入局？是。你既向朕提出此策，必是已想好了怎么做，但你光说让朕给你赐婚，可却没有说你到底想迎娶哪家的姑娘，难不成让朕随手给你点一个呀？不敢劳陛下费心，臣已有心仪的女子。哦，你有心仪之人，这倒奇了，是谁家的姑娘？